各位亲爱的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咱今仔日读到一节的经节，不止啊长，伫撒母耳记上卷第3章，咧讲到即个细汉囡仔撒母耳已经去到圣殿，伫以利先知以利的边仔对伫服侍。然后真趣味的代志，当即个撒母耳伫以利的面前服侍的时，圣经内底讲到，伫迄段时间。 上帝真少提示，我想这是足特别的。伫第3章的第1节，伊第1个就讲到，当遐的日，耶和华的话真稀罕，无常常有提示。所以伫迄段时间，上帝拢无对以色列百姓来讲话。毋知是啥物款的原因，互上帝拢无对遐的百姓来讲话。 然后，耶和华的话语真稀罕，所以伫遐有一日，伊在困，已经在困啊。伊的目睭有已经老啊，看袂清楚。伫迄个中间，全撒母耳听见有人有声在甲叫讲撒母耳，撒母耳。即个撒母耳第一个醒起来，想到可能是老师以利在甲叫，所以伊就甲讲。 我伫遮，伊应讲我伫遮，就行到以利的遐讲，我伫遮，因为你叫我，我伫遮。以利敢毋知影撒母耳伫遐，知影，但是是安那撒母耳会讲我伫遮，我伫遮是因为你叫我，因为你叫我，所以我伫遮，我来到你遮。 结果以利安怎甲回答？无咧，我无甲你叫，你搁要倒去困，你听毋到啦。我无叫你，你搁倒去困。第2摆撒母耳亲像搁听到一个声在甲叫，撒母耳，撒母耳，撒母耳全起来，伊搁去以利遐甲讲，我伫遮，因为你叫我，共款的话讲2摆。 结果，即个以利转甲伊讲啥物？我的囝，我无叫你啦，可能你做梦啊，你可能梦到你的妈妈在叫，你的妈妈在想你啦。我无叫你，你搁倒去困。到伫第3摆，耶和华伊搁叫撒母耳，撒母耳全起来，伊搁走去以利遐，甲伊讲：我伫遮，因为你叫我。即摆话，以利总了解。 以利知影，毋是我叫你，是耶和华上帝叫你。圣经伫即个中间真趣味，伊甲伊讲撒母耳伫即个中间要袂捌耶和华上帝。即个要袂捌的意思是啥物？意思就是伊要袂甲上帝有建立直接的关系。但是以利已经知影，所以伊转甲撒母耳交代讲：你搁倒去困。但是当你搁倒去困的时， 你若搁听到迄个声在叫你，你爱起来讲，耶和华，请你讲，你的奴仆在听。以利甲撒母耳讲，毋是我叫你，你有甲我应，但是毋是我叫你。今仔日甲你叫的是耶和华上帝，所以你爱回应互耶和华上帝甲伊讲，你的奴仆在听。我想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经验。 可能有的人若困做梦甲实际有时啊会搞不清楚。我毋知影咱敢有迄种的经验。有时梦做了起来时，逐项拢袂记住。你毋知影你做梦做啥货，但是你敢有迄种的经验？看到有人在困的时，伊亲像在讲眠梦话，但是你甲问伊，佫会甲你应哦，真趣味哦。我有一摆去互我。 3个组囝的其中的一个，去互伊踢一个，全醒起来。醒起来了吼，伊全伫遐话讲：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！我讲我互你踢着，都不要过来。结果较知影发现讲吼，伊无醒，伊在困，不要过来。我在想，伊毋知是毋是梦到二姐甲欺负的款，叫伊不要过来，绝对毋是我。我全甲问讲，有人欺负你哦？伊无甲我应。 完全跟他们讲，我把他赶走好不好？好，哇，做梦的佫会甲我应哦。
但是你敢捌当着？伫做梦的人的中间，你甲伊对话，你甲伊问讲过去你发生啥物代志，伊拢会甲你讲。但是当伊醒起来时，伊毋知影甲你讲啥。我想人伫迷茫的中间，有真侪奥妙，有真侪咱无了解。所以有一个心理学家弗洛伊德，伫真侪伫心理学派内底有足深伫即个中间的研究。嘛有人讲，人去研究外太空，可是有一个物件，但是有一个物件是人所研究袂了的是人的内太空，就是迄个大脑。迄个大脑到底安怎运作？小小的一个脑是安怎会当有遮侪变化？真侪人到今嘛是还伫咧研究。但是当伊利甲撒母耳交代，你若搁听起即个声时，你爱讲，请说，仆人静听。上帝敢毋甲撒母耳讲话？有，伊真正甲伊讲。但是上帝甲撒母耳所讲的话，听到互人惊吓。上帝甲撒母耳讲：看，我伫以色列中要行一项事，互听去的人两个耳孔要斗起来。要惊吓，互听的人要惊吓，然后伊讲着啥物？伊讲着伊利的家。伊讲着伊利的家讲，我为着因所知影的罪，永远审判伊的家。意思就是伊利，你知影，恁兜有真侪犯罪。伫即个中间所讲的就是伊迄个两个囝，因为顶礼拜讲到，咱嘛有提到，迄两个囝真歹囝，人咧献祭，还未献了。伊就抢啊，就人抢物件，就人摕去，然后伫迄个所在，佫非常歹。我想伫即个中间，上帝透过撒母耳要甲以利讲，你的家已经得罪我。上介惨的是，当耶和华伫即个中间，伊所讲的是，到伫第14节，以利的家的罪过，虽然祭司利米永远袂赎回。意思就是，就算讲伊利伊愿意为着遮个罪来献祭时，耶和华上帝无要接受。这是何等大，互人听到惊吓的事啊！意思就是，当我愿意来到上帝面前来悔改时，我所献的祭，上帝已经讲伊无要接受。撒母耳一个囡仔。真困难，有迄款的立场，甲伊的老师以利讲，上帝安尼讲，所以以利敢讲。但是以利叫撒母耳来，伊甲伊讲啥？耶和华对你讲啥物？你嘛对我隐瞒。我想这对细汉的撒母耳来讲是一个真大的征战，因为伊知影这个话讲出来，互伊的老师以利真伤心。伊嘛无想要做一个。报歹消息的人，我想逐个人拢是喜爱做一个报好消息的人。要叫你报迄个歹消息，有时啊讲袂出来。但是即个中间，以利甲伊讲，耶和华甲你讲啥物，你茫对我隐瞒。所以撒母耳就将遮个事拢总讲互以利听。伫咱今仔日所读的圣经。20节，伊讲对但到别是巴，所有的以色列人拢知撒母耳所受设立做耶和华的先知，然后撒母耳伫即个中间所传的话，遍传伫以色列众人中间。撒母耳所传的是甚物款的？撒母耳所传的是上帝伊交代爱以色列百姓所讲的话，伫即个中间有好话。嘛有歹话，伫即个中间有祝福，嘛有责罚。伫即个中间，毋是每一个人拢愿意来听去、来领受。你敢捌听去上帝对你所讲的话？你敢捌伫你的生活顶端去体会上帝在对我讲话？即张相片真特别。假使你若要听较详细的介绍，4月份的招班团体，请你来参加。这是说明者伊去以色列，我甲伊招来用的相片。这看起来亲像啥物？我拢已经写，我说袂起。10条解上帝的话，
然后边仔是啥物货？摩西的拐，拐仔要创新，拐仔要互人伫行，要互羊伫行毋着路的时，会当互伊倒来到伊应该行的路。拐仔要互人伫行路忝野身甚至受伤的时，通有一个通支持。但是你捌听到上帝的话吗？上帝敢捌对你讲的？当时会当听到上帝的话，我想一个足重要的事，要听见上帝的话，爱伫安静的时。对于撒母耳来讲，伊听见上帝的话，是因为伊伫暗时困眠的中间。但是特别的是，撒母耳伊所领受、所听到迄个声，伊掠准是人在对伊讲话。我想伫咱的生活顶悬，常常嘛是安尼。今仔日咱通过某一个人讲一句话帮助着咱，所以咱会感觉讲，迄个人是我的贵人，互我有得到真好的启示。但是有时上帝嘛透过咱身躯周围的人在对咱来讲话，一句话就是圣经的一个金句，就是所吟的诗歌中间的一句，甚至是你第一摆听见所得到的迄种的感动，你敢捌听见？有时当咱听见着上帝咧对咱的讲话时，咱有可能会感觉讲，这敢若毋是人咧讲的呢。这亲像是上帝在对我讲话，但是当上帝咧对咱咧讲话时，咱敢有亲像撒母耳共款去回应上帝的话？我想这是一个真无共款的。有个人听见，从来毋捌回应；有个人知影上帝亲像爱伊伫生命中间着爱做啥物款的代志，但是伊一直会当相撇，会当走。伊逐项拢知影，就是独独无去行。但是有时啊，咱听见上帝的话时，咱却用咱家己的想法来解说，甚至认为讲，迄毋是啦，迄毋是上帝咧对我讲，迄上帝吼咧对别人讲。所以用咱家己心内所想的来超越上帝对咱讲的。咱真困难伫迄个中间，真清楚、真容易就知影。到底对一个是上帝对我讲话，对一个是人对我讲话？咱所读的经节有一段真特别的所在。当撒母耳听见上帝对伊讲话时，伊毋知影迄是上帝咧对伊讲话，伊当作是伊的老师伊利对伊讲话。然后圣经全写一句，因为伊毋捌耶和华上帝。亲爱的兄弟，你敢捌耶和华上帝？你若捌，你应该爱回应上帝对你讲。从细汉，我阮兜就是受到阮爸爸影响真大。虽然阮爸爸无定伫厝，但是伊若伫厝吼，拢足紧张。电话若响袂使超过3声，若响3声无人接电话，即声就有代志啊。啊，若是伊伫个吼，逐个拢足紧张的。我想有时啊，我嘛对着亲像阮爸爸的即种的物件，所以我若伫个，逐个拢足紧张的。但是有时伫迄个中间，若听到阮老爸咧叫我，阮老爸拢叫我景熙，迄是我名用台语的发音叫做景熙，林景熙。但是足少有人用台语会叫我的名。那我印象中间有诶拄啊3个，阮老爸是其中一个，阮妈妈毋捌安尼甲我叫，所以我若听到景熙啊，哇！即声吼，搁较远我就走来，连滚带爬，赶紧冲来，我伫遮。是安怎我会安尼因为伊是阮爸爸，我熟伊的声，我知影伊一定要对我讲什么话，我知影我爱随时去回应伊。今仔日咱甲上帝之间的关系嘛共款，你若真正捌即个上帝，甲即个上帝有建立你甲上帝之间的关系，上帝若得叫，第一个爱听有，第二个爱回应。第三个，毋
毋通家己去解说。无啦，迄毋是咧叫我。阮兜3个祖囝，真趣味。一声若叫讲要创啥，拄仔3个拢点点无讲话。因的解说是啥物？我想讲爸爸你咧叫伊诶，3个嘛对无？拄去我当做无听的，阁有2个应该爱回应，无所以应该是捌。我想有时上帝在对咱讲话，咱敢有在听？咱敢有在回应？当咱听到上帝的话时，你敢有去传？这个真特别，这个是主的祈祷文，但是伊是用阿兰文所写的。是安怎用阿兰文所写？因为耶稣的时代，伫咱所读福音书内底所写的遐个物件，有真侪是咱拢念出伊是希伯来文，但是事实上伊是阿兰文所写的。互咱大家要看卖，用要的就好啦。其实这我看无啊，我先讲这我看无啊。这阿兰文是对左边读到右边，还是右边读到左边？这是左边读到右边，还是右边读到左边？啊？拢相款。看无啊，看无，所以拢相款。咱中文真特别哦，中文的字会当对左边写到右边，右边写到左边，然后从上面写到下面，对无？若是希伯来文，是对右边读到左边，所以开头是右边，但是这是阿兰文，伊安怎读，其实我唔知啊。但是今仔日我所要伫遮讲的是，当圣经底所记载主耶稣的祈祷文，耶稣用阿兰文念出来时，现在已经翻译做偌济种的语言，超过200种。超过200种的语言，是因为有人伫迄个中间愿意将即个主祷文，甚至是规本的圣经伫遐更新，用翻译的方式，要互人听见上帝到底对咱咧讲啥物。亲爱的兄弟，请你嘛看清你家己。因为真侪时，上帝的话也需要你来传，也搁翻译互咱边仔的人。但是当你咧传这个话时，咱共款爱有3种的原则。第一个原则，毋茫隐瞒。我想真趣味的是，咱毋爱当着我伫教前教会时，捌当着一个咧算迄个易经啊。易经，我知影伫海外嘛真侪人真有研究。伊算迄个易经，有一摆家庭礼拜去因兜，因太太拢有来教会，但是伊家己本身无啥来教会，伊会去算易经。有一摆听伊咧讲，我甲问讲，迄个你算迄易经到底会准袂啊？伊讲我嘛毋知呢，我毋知影我算的到底会准袂。讲你袂准，你共算的，你拢安怎共讲？伊讲人若来甲我问我若算出来明明就是歹的，但是我拢共讲好的。他们听有迄个意思。当人来甲问，伊用易经算的，算一件代志，算了，伊算出来是歹的，但是伊拢共讲啥？伊拢共讲好的。伊的解说就是，我感觉共讲好话较好啦。歹话讲袂出来。我讲的迄个歹话，毋是伤害人的话。我讲的迄种的歹话，是亲像今仔日咱所读的经节，上帝对撒母耳讲的话，去预言伫以利的厝的话，迄是一个带来灾难的话。但是即种的话，咱常常拢会甲伊忽略，然后讲迄个好。咱今仔日的圣经甲咱讲啥？伊讲。就是以利，伊知影伊的罪，伊所犯的罪，伊若摕来献祭，要求赦免，上帝无要接受。以利真特别，伊伫即个中间用老师的身份，甲伊的学生徒弟讲，无论上帝你讲啥物话，你拢爱一句无减讲互我听。结果讲出来物件是啥物？是因兜无老人。
所有的人拢要死伫中间。咱今仔日所读的经节伫第3章，你若去读第4章17节，以色列甲人相战，以利的2个囝伫迄个中间共一日死。但是亲爱的兄弟，今仔日上帝若有话来到伫你的面前，你讲，你爱传互你四周围的人，互伊知影上帝意思甲旨意的时，咱敢敢去讲迄个会得罪人的话？咱敢敢去讲迄个互人伤心的话？咱敢敢真正用疼心讲诚实话来讲出迄个上帝所讲的话？但是就伫这个中间嘛要注意哦，迄款的话必须是上帝所默示的，是出自上帝照伊旨意来行的，毋是照着人所想的，毋是用你的话来救助别人。但是今仔日伫咱的中间，咱拢真意爱去做迄个好人，咱愿意用鼓励人的话来讲。但是当咱看见伫咱生活互相内底有欠缺，需要提醒，需要伫迄个中间来互相扶持，需要来讲，毋通搁行落啊！迄个方向是毋对的时，你敢真正敢讲出迄个你着讲的话？先知撒母耳伫细汉的时，伊所讲对上帝所领受的话，无拄逐项拢是好的，有真济拢是警告。意思就是上帝透过撒母耳所讲出来，互以色列的话，是一种的警告，爱以色列百姓悔改认罪。但是，互人看见撒母耳特别的所在是，就算讲伊还阁年轻的时，伊就当将这个话变传伫以色列众人。亲爱的兄弟，咱的生活顶悬所欠缺到底是啥？咱真爱听见好听的话。咱真爱听去造就人的话，但是咱是毋是也会当用疼心讲诚实话？迄款的诚实话，有时是会得罪人，有时会互人伤心，有时是伫咱生活顶悬的提醒，有时就是咱信用顶悬的指正。但是咱愿意为着咱的兄弟，为着咱的姊妹，为着听伊的缘故，来讲出迄个应该讲的诚实话吗？也是咱拢敢若想要做好人，咱惊要得罪人。今仔日伫咱所读的经节真特别的是，伫遮根本就是去比较出以利的2个囝，甲即个撒母耳2个有偌大的差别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节，互咱看见一个做老师的以利，愿意谦卑、诚心来问迄个伊的学生撒母耳，上帝甲你讲话讲啥？因为上帝无对我讲话，但是上帝有对你讲话。啊，上帝对你讲啥？假使用一个老师的立场甲身份，即款的话真歹，互咱来问出。我明明就比你较有力，我明明比徛着比你较悬，但是今仔日你知我毋知，那安尼，你是毋是会当照实将上帝爱你甲你讲的话？照实讲互我听，咱敢有即款的心，会当开放到即个程度，会当愿意互一个细汉囡仔来甲一个老师讲，上帝到底讲啥？而且即个讲出来的物件，阁是一个互人听到真艰苦的。上帝伫即个中间，撒母耳讲，我要伫以色列中间行一项事。这项事无一定是互人欢喜的事，因为这项事是上帝透过撒母耳所讲出来，迄款的咒诅伫以利的家甲伊2个囡仔的身上。但是当咱听见上帝咧讲一项事的时，咱敢有听见？今仔日上帝咧对咱讲话时，咱敢有回应？今仔日上帝将这个启示予咱的时，咱敢有参与？咱敢有伫即个中间做伙参与伫上帝爱咱所行的事的中间？亲爱的兄弟，
伫教会中间，大家拢爱做好人，但是真少有人愿意伫信仰顶悬用疼心来讲出迄个好的提醒。咱甘愿要甲人做好朋友，嘛无爱讲出得罪人的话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节，甲咱讲的毋是安尼。今仔日咱拢愿意用咱真悬的年纪、真悬的身份，用咱人生的经验来拍算咱所会当做的事。但是今仔日咱伫即个中间嘛，重新看见，上帝是透过撒母耳咧甲伊利讲话。今仔日伫咱的教会中间，有真侪人实在是有真好的见证，有真好的生活，有真大的疼惜。但是伫即个中间，咱是毋是也互相提醒，将迄个好的见证分享，互人伫即个中间会当受到鼓励？至到教会中间真侪人拢受到好的见证的勉励，然后咱继续行。今仔日伫咱所读的经节内底，有真侪真沉重的事，因为遮个拢毋是咱所意爱的。咱意爱伫牧师的讲道中间讲好听的话、勉励的话，但是咱惊吓伫咱生活中间听到指责的话。今仔日咱愿意伫咱的中间是用上帝听你、主听你，用平安来互相称安。但是咱愿意有用偌济勇气来面对咱兄弟姊妹中间需要受调整的部分。咱真意爱伫咱生活顶悬来看见，用好话来互相讲，讲较歹听的，互相抱，然后到最后，大家做伙跋倒。但是咱愿意真正伫咱的教会中间。每一个人安静咱家己的心，扭转咱的耳仔，听上帝对咱到底的讲啥。今仔日你伫遮，毋是偶然，你绝对有一个理由存在伫即个所在。你绝对有上帝爱你伫遮所做的一个目的。你绝对伫你的心上有一个上帝爱你来行，是别人做袂到的。但是你如何来参与？咱会当来到伫一个教会中间，或是伫袂前行入来进前，就因为某一个人坐伫迄内底，所以我无爱来。但是亲爱的兄弟，请咱会记住，来到教会是咱每一个人爱甲咱的上帝建立关系。今仔日撒母耳，若是因为以利的关系，我干那要拣好的老师。我干那要孟母三迁来找迄个好的模样，然后来学习的话，今仔日以利，今仔日撒母耳无应该去到以利因兜，因为伫遐伊学袂到啥物好的。但是今仔日上帝嘛透过以利，搁一摆互撒母耳来看见，你着爱伫人的面前讲该讲的话。咱愿意听咱的兄弟姊妹，但是请咱也互相来提醒。咱甘愿互相提醒，设置咱的脚步，慢慢做伙跋倒。当咱伫撒母耳的故事的中间，重新来看见撒母耳如何建立伊甲上帝之间的关系，嘛要决定咱伫即个教会中间，你怎样找到你的上帝，甲你的上帝建立迄个好的关系。毋通因为你的兄弟，毋通因为你的姊妹得罪你，然后放弃超找上帝。嘛毋通因为你家己真悬，所以用咱的话来解说上帝对咱所讲的话。今仔日人只有一项，就是谦卑来到伫上帝面前。毋通亲像以利共款犯罪到一个程度，含限制，上帝就无要接受。感谢上帝恩典。今仔日咱所领受的，
不只是伫旧约撒母耳记所记载，咱更加所领受的，是伫耶稣基督为着咱来钉十字架，流宝血。今仔日我所献的祭，上帝可能无领受，但是感谢上帝，今仔日为着我献祭的是主耶稣。亲爱的兄弟，抓着咱生命中间的主耶稣，咱所犯的罪，咱所做的错，通伫主耶稣的面前重新得到一摆重头生的机会，重新甲咱的兄弟，重新甲咱的姊妹建立迄个好个新的关系，亲像即幅图共款，伫西罗阿迪。伫迄个故事的背后，你若想要知影，请你4月份的时来参加招募团契。有一个故事伊安尼讲，有一个姊妹，伊真热心伫教会。但是因为伊的身份伫教会，互人看袂起，人感觉讲，啊比你较老的遮济，即个代志较会分内到你来做。其实这嘛毋是一个故事，这是伫阮教会真正发生的代志。有一摆，阮教会咧爱餐，咱遮拢讲叫做拍蜡，阮遐叫做爱餐。伫迄爱餐的时，有一个姊妹。摕着一个炒米粉来，结果去互教会另外一个姊妹甲伊指责讲：“你免做这啦，因为米粉已经有人炒，你免做这啦。”结果转互即个姊妹心真痛，伊讲因为我摕炒米粉来，是因为我干那会晓炒米粉，我感觉我摕炒米粉会当摕出来互人食。但是因为一个教会内底一个聚会真久的老姊妹，安尼甲伊指责，甲伊讲，这毋免你做，所以伊转伫迄个中间闪去边仔，然后闪去边仔了，伊转去摕碗碟，去摕迄个免洗餐具，啊要分互无炸碗的人来。结果迄个老姊妹伊佫甲伊讲，毋免分迄啦，阮即逐个拢无要用免洗餐具。阮足着环保，阮家己炸饭，所以迄个姊妹伊就无碗食。亲爱兄弟，若是你感觉去甲迄个老姊妹讲，请你毋通安尼做。有真侪时，咱愿意教会和好，所以咱目睭、耳仔，咱毋敢伫迄个中间。真正去讲该讲的话，去做该做的事。咱期待咱的教会是亲像一片和谐，然后大家伫笑面的背后，拢有一支刺伫遐互相插来插去。敢会记即有一摆伫讲道的中间有两个图片，第一个是大家互相请安，结果咧第二张图片是啥？互相请安的背后。是足侪支刺伫遐互相插来插去。今仔日咱的教会无必就是安尼。今仔日咱的教会要重新有新的开始。当咱重新来看上帝，较赢看伫人的时，请咱学习互相接纳，请咱学习互相用疼心讲诚实话。请咱学习，当上帝在叫咱，亲像伊在叫撒母耳的时，咱嘛伫遐来回应讲：上帝啊，我伫遮，请讲。今仔日上帝要伫你的生命中间爱你做的，绝对毋是一个简单的代志。今仔日上帝要伫你的生命中间交托你所爱做的迄个代志。有可能敢若你会当做，有可能敢若你会当完成，有可能无你袂使。
愿上帝伊的疼甲稳定，甲咱以及甲咱的教会三个伫地，互咱伫即个中间，咱的疼甲和谐是出自真心。然后最后，我要问大家一个问题：顶礼拜你敢有洗碗？你敢有洗家己的碗？有吼。我本来是要问主日学小朋友的，顶礼拜吼，一礼拜中间你若有家己洗碗，等下你会当去下底主日学遐吼，领一个棉花糖。咱三个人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今仔日透过撒母耳，伊回应上帝对伊的呼叫，搁一摆来提醒阮，阮嘛要回应上帝你对阮的呼叫。主，阮需要勇气来担当你所爱阮有的迄个使命。主，阮意爱更简单的事，更容易的事，更迄个会当做好人的事，来服侍你。总是今仔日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会当去领受迄个挑战阮家己的事，来服侍你。主，阮听即个教会，若无即个教会，阮无法度伫远远离开阮的家乡的所在，有一个用阮母语、用阮家己的腔口来讲话的教会。主，阮意爱即个教会，因为这是你对阮的应允，互阮伫即个中间重新找到阮服侍的位置。主啊，阮若有得罪人的，求你赦免阮。但是求你，互阮毋通为着毋敢得失人，阮无讲出你爱阮所讲的话。主，求你赏赐阮智慧，赏赐阮智慧，通判断阮着怎样来传达你互阮的启示，互阮伫教会中间每一个听上帝的人，拢会当得到利益。主，求你，互阮学习做迄个好的见证，互阮伫见证的中间来见证上帝啊，你是扶持软弱的人，扶持软弱的人，扶持阮伫行袂落去的时，你继续开阮头前的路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互阮用真实的听来听阮的兄弟姊妹。互阮毋是因为阮的兄弟姊妹就来阻止阮来到伫你的面前挑击你，求你伫即个中间重新开启阮的心，求你互阮伫所跑走的路站，阮排起你所爱阮排起的十字架，愿安尼祈祷，恳求感谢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